帅哥被附身合集23。我个人囡仔拢不爱相信，该来运动员。该来运动员。你干嘛推我？你两个白相！哎呦！你们给我听着，好好的伺候我。好的爱，懂吗？你是我的佣人，你的两个女儿是我的爱人。哎呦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再死一次吧！我有很多招式，很多方式，女人最爱了。迪娜已经完蛋了，现在由我来做主。我好话已经说尽了，你还是不听。你到底想不想得到萝莉？我想。很好，很高兴我们是同一伙的。以后你就听我的吩咐就是。是。莫非他只是个平凡人？放过他吧！我绝对不容许有一个长得跟我一模一样的人活在这个世上。出来。